这节课呢，我们来学习人事夜景渲染。好，我们来看一下夜景的一些参考图片。好，我们看一下，这些是半夜景的一个状态，也就是说，那么太阳已经落山了，整个的环境里面呢，已经没有就是说阳光的光照了，那么整个的环境都比较偏暗，包括树子的颜色啊都很重。好，那么也有就是说傍晚的这种感觉。我们看下方还有一些深夜景，那么深夜景呢，大家观察整个的这个环境啊都已经比较暗了，那么最突出的是室内里面的这个灯光，就是建筑里面的这个灯光比较突出一些。我们来看，那么所谓的这些夜景啊，都是这个环境比较暗，然后建筑里面的这个灯光啊比较突出。虽然说我们的这个环境暗下来了，但是呢建筑的体感啊还是要把它区分开。那么也有这种天空非常非常暗的，那么我们的这个建筑啊里面的这个灯光啊就更突出了，也显得这个建筑的轮廓比较明显。好，我们知道了这个夜景的特点之后呢，我们今天来看一下怎样做一张夜景的效果图。好，我们拿到一个场景，我们首先来先旋转一下，看一下整个场景的这个大概的内容。好，我们看还是这个表现我们的这个综合体。表现弓箭的话，我们想从什么样的这个角度呢去看过去，能体现它的这个整个的建筑的一个雄伟，还有就是说它跟地形的一个关系。好，那我们看到了主体表现的这个两栋建筑呢就在这个地方。好，那我们先来在场景里面打一盏摄像机。好，我们还是选择创建面板当中的相机，标准相机类型下方的目标相机。好，我们来在这个方向呢打一盏相机过来。好，然后我们进入它的修改面板，将它的这个焦距呢改成28，我们选择过滤器，选择相机，然后我们将相机和目标点呢一起抬高至1700啊，也就是1.7米的一个位置。好，然后我们切换到相机的视图 C 键，那么 Shift F 呢是显示出渲染框。那我们现在看这个道路上的这个面积啊比较大一些，而且就是我们建筑的上方没有被看全。那么我们之前讲过的方法就是将我们的相机的目标点抬高，我们选择目标点，在前视图上将它的 Y 轴方向提高，直到我们可以看得到这个天空为止。好，可以再抬高一些。那么抬高了之后呢，我们发现左边的这个相机视图里面所有的这个建筑啊都已经变形了，那么就是说它产生了一个三点透视的一个效果。那么我们为了让它的这个相机啊不发生变形，那我们就选中相机，右键呢鼠标右键可以点开这个相机的校正。好，相机修正了之后呢，那么这个我们的这个构图啊透视变化没有那么大了。那我们再把我们的镜头啊往前面，好，往前面来拉伸一下。好，那我们构图啊现在呢暂时确定在这个位置上，我们看上下左右啊都留有一定的空间，那么这样的话呢就便于我们在这个场景里面去搭配一些配景环境，那么整个的这个空间感呢要稍微强一些。好，那我们打好了相机的角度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在这个场景当中开始添加环境了。那么我们之前学的两种方法，一个是背景天，还有就是微锐的 GI 的天光。那么我们今天呢学习的这个方法呢是做一个球天，也就是说我们做一个模拟啊半球的一个天空。我们在创建面板当中
选择创建这个球体。好，那么这个球体具体有多大呢？我们应该是把我们相机所看到的范围的整个的场景全部包含住。那么创建之后呢，我们切换到显示图。好，我们选择这个球呢，右键把它转成 Mesh， 那么选中它的这个下半部分的点删除，然后将上方呢，上方的球体压扁。好，我们现在做一个这样的一个半球的一个天空，那我们现在单独显示这个半球 Alt Q 键。好，大家看，现在呢这个半球呢并没有附贴图材质，那么我们还是将它这个附上天空的贴图。那么我们选择一个材质球呢，先赋予它，在这个固有色的后方呢，我们去添加一张贴图，选择位图。好，我们找到的相应的天空。那么夜景的天空呢，大家在这里呢，如果应用到背景天的话，那么它的这个地面上的一些层次啊并不是特别丰富，所以说呢，我们尽量呢夜景可以用作球天来作为它的环境光。那么我们找到一个比较长一点的贴图啊，比如说像这一种，我们打开看一下。那么这种贴图呢，如果我们贴在这个球状的上面呢，那么它围绕一圈的话，它的这个贴图的比例啊就刚好合适。我们看上方还有没有合适的一些夜景的天空。好，那么这个也可以作为这个夜景的天空，但是我们应用球天的时候，最好选择的贴图呢是这种比较干净的天空，也就是说上下渐变啊比较干净，就是说云朵啊并不是特别多，这样的话呢它不会反射到建筑上，以免在这个建筑上造成花的这个效果。好，那我们先选择这张贴图就打开显示。好，那么添加进来之后呢，我们注意这张贴图呢，我们还是在修改面板当中呢给它添加一个 UV 坐标，我们选择柱状的坐标。那么柱状的类型呢，我们来看一下它底下的这个深色的部分啊，我们是不要的，所以说我们在这个材质球上呢显示的时候，好，我们把这个截取到这个位置，那么这边啊也不要，那么我们只选择红框以内的这个位置呢来作为我们的球天贴图。好，把前面的应用勾上，这样的话呢整个的这个球呢就已经贴好了。好，然后我们将这个球天呢给成自发光100。好，自发光100，或者我们给成80的一个效果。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球的属性。我们右键，在这个半球上点右键有一个物体的属性。那么在这个物体属性当中呢，我们在有几个选项啊可以把它勾掉，也就是说让它接收和产生阴影啊把它勾选掉。因为这个球天呢，我们只想让它作为一个场景当中的反射和折射的应用，那么并不需要它产生这个阴影的效果。好，然后呢这个地方呢是显示在摄像机当中，如果说我们不想让这个球天显示在摄像机当中呢，我们可以用作一个背景天贴图也可以，那么这个地方呢就可以勾选掉。好，然后我们做好了球天之后呢，我们来渲染测试一下。我们看把这个地方的这个大小啊改低一些。好，大家看，当我使用了球天之后呢，那么这个地方的微弱环境的这个地方呢，我们也不需要去开启它的 GI 天光，那么单纯用我们的这个球天啊作为它的环境反射就可以了。好。
我们现在呢，来渲染一下。好，大家看，现在呢，我的这个整个的环境呢，都受到我的球天的影响。那么场景中当然还没有打我的这个主光，也没有产生任何的这个灯光的效果的情况下呢，那么整个的这个环境啊，已经是一个比较偏夜景的一个环境了。好，我们添加了这个球天之后呢，在场景当中还是要打一盏主光。那么这盏主光呢，我们就会模拟这种月光的这种颜色，不像是我们之前做的白天或者是黄昏，那么它的这个光啊会很强。那么我们看，我们还是在这个窗前面板当中打一盏目标的平行光。好，这盏平行光呢，我们还是目的要把建筑的体感区分开，但是在夜景下面呢，它的这个体感啊是比较弱的，但是呢，我们还是要在这个建筑的立面上去把它的体感分开。那么我们在这个地方呢，来打一盏主光。好，将它的这个高度抬高。我们切换到灯光的视图。好，切换灯光视图呢，我们也可以直接用键盘上的 Shift 4键呢去切换灯光视图。好，然后我们将这个外光圈呢放大。好，我们先选择一下灯光。好，再来进入 Shift 4，进入这个灯光视图来。好，之后呢，我们把这个内光圈呢打开，也就是我们聚光的一个范围。那么夜景的情况下呢，我的环境是比较暗的了，所以说我让我这个最亮的部分啊，照射在建筑上方。我进入修改面板，设置它的一些参数。首先，先将阴影打开，设置成微弱阴影。那么在这个强度和颜色上呢，我们需要去更改它的强度。那么夜景呢，一般的它这个强度啊都不会太强，而且颜色我们看现在呢，我们的颜色就给一个比较偏冷的颜色，啊，或者是一个比较弱的。我们看啊，如果是深夜景的话呢，我们可以给一个偏冷的颜色。那么如果是这个半夜景、黄昏半夜景的一个情况呢，那我们可以给一个比较弱的一个暖色。大家记住啊，在取颜色的时候，我们尽量在这个上方去取颜色，不然的话，就是我们在下方啊，它的这个颜色啊，主光的颜色很有可能会脏。让它的这个强度现在是 0.6。好，其他的暂时呢，我们先不管，我们再来渲染测试一下。我们复制出来一张。好，我们看这两张的区别。之前呢，我们这一张图呢，体感是很弱的，基本上呢，这个建筑的明暗面啊，或者是它的体感啊，是显示不出来的。那当我们加了主光之后呢，大家看到这一个体感关系已经出来了，但是有一个问题，我们的这个环境啊有点太亮了。那么在这个情况下呢，我们只有将我们的这个主光的颜色啊再设置的偏深一些。好，我们设置这样一个主光的颜色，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把这个设置里面的日志啊窗口关掉。好，大家看，现在呢，我的体感呢还是区分开了，而且就是跟我整个的这个环境啊也是比较协调的。那么如果我们想做黄昏半夜景的一个情况呢，我们是可以用这个比较偏暖的一个主光的。我们想让我们的建筑更突出，建筑里面的室内灯光更突出的话呢，我们可以选择一个比较偏深的夜景。好，那么现在呢，我们再将环境的贴图，也就是球天的贴图呢，将它的这个自发光减弱一些，也就是说让它的环境啊更偏暗一点。当我们设置好了环境和主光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调节材质了。
那么调节材质这一步呢，我们必须要比较精细，那么将每一个材质啊都要需要过一遍，那么以便呢我们这个后期啊出来的这个效果啊材质质感是比较好的。好，我们现在呢来调节材质。当我们 F3 进行实体显示的时候呢，我们发现这个球天啊把我们底下的所有的这个场景啊都已经被遮挡住了。那么现在有个方法，我们可以将这个球天呢设置一下。我们选择到这个球天，然后呢将它右键物体属性，将它翻面，再将这个球天呢选择所有的面，那么下方呢有一个命令 flip 反面。好，大家看现在呢我的这个球天啊它就成一个半圆的一个形式呢去显示了，那么它就不会影响我下方的这个场景。我现在来调整材质，首先呢我先选择场景中所有的物体 Ctrl A 空格键来锁定，那么将上方的这个所有的组啊都打开，好，直到我们这个 open 不能被激活为止，那么取消锁定。好，那么现在呢我们将这个材质编辑器打开，用材质球呢来拾取材质，我们选择物体之后呢就给它进行孤立的显示，选择 Alt Q 键孤立，我们看我们选择到的这个是玻璃啊，所有的这个玻璃材质，我们设置这个玻璃的话呢我们要根据它的这个固有色和过滤色，那么我们场景当中之前渲染出来的这个大体的这个颜色啊，大家想象一下，我们这个玻璃的固有色啊其实也可以设置成一个比较偏深的一个颜色，但是在下方的过滤色上面大家注意，如果我过滤色的颜色设置的过于深的话，那么我在体现建筑里的灯光的时候呢，那么有可能会偏色，如果说我里面打的这个光呢是比较暖的这个光的话，那么如果过滤色颜色偏冷，那么它显示出来的颜色呢就会变绿，所以说这个是一个玻璃过滤色的问题，我们将这个过滤色呢我们把人为的给它改成这个灰色啊，那么灰色呢我们这个里面室内光透出来的时候呢它就不会偏色，这里设置它的高光和高光的范围，好，这个范围呢我们可以设置的稍微小一些，也就是数值加大，那么因为这个夜景的这个玻璃啊高光的面呢是比较小的，这个 50% 的不透明度。接下来呢我们看下方的这个贴图的通道里面，我们在反射通道里呢去添加一张微瑞的反射贴图，微瑞 map。 好，我们添加进来之后呢它的反射就比较强了，那我们返回来将它的反射啊设置成40啊，夜景下呢它的反射要相对于白天呢也要弱一些。好，现在我们的这个玻璃呢已经设置好了，我们就用这个普通的这个标准材料的这个玻璃材质。好，我们将它调整好的这个材质呢我们都将它隐藏。再来看这一边，好，我们看它是同一个材质，那么我们将它也隐藏。这一边呢我们吸释上来的话显示的是一个透的玻璃，好，我们现在将它显示出来，那么既然比较透呢它的不透明度呢肯定要稍微的弱一些了，好，我们将它的这个固有色的颜色设置一下，过滤色，反射，添加微瑞 map，
发挥我们也给一个40的一个反射效果。那么上面我们发现还没有给它的这个高光，那么高光的强度呢，可以稍微再强一些。好，调整好之后呢，我们就把这个材质啊隐藏。那么上方呢，我们看还有一个，应该是还有一个顶部的一个玻璃。那么顶部的玻璃呢，我们依然用这个标准材料，我们在这设置它的固有色，可以稍微的亮一些，那么顶部啊，它才会比较突出。好，这个地方呢，我们给它一个40的透明度，高光，光泽度。好，下面呢，在这个贴图通道里面呢，还是添加这个反射。好，给一个40的一个反射。好，那么下面呢，我们再进行一个框架的选择。我们看，当我们吸食上来之后呢，它显示的是建筑的米黄色的方砖。那么既然是方砖呢，我们在这个固有色的贴图当中呢，就应该去添加一个分缝贴图的贴图。好，分缝贴图添加进来之后呢，我们显示这个材质球，好，显示。那下方呢，我们来设置它的颜色。我们之前吸出来的颜色是米黄色的方砖，好，那我们就给它设置成这种米黄色。那么下方这个缝线的粗细呢，我们设置成 0.2。然后在这个贴图通道当中呢，我们将这个分缝贴图呢关联到凹凸上面。下面我们就可以将它隐藏了。好，这边呢，我们也来吸食一下。好，我们看这两个材质呢，它是一样的名称，所以说呢，我们也给成同样的材质。我们直接选到这个材质球呢，显示啊，赋予给它。好，隐藏。好，我们看还有什么样的材质没有选择到外面的这个框架。好，那么这个是灰色的一个墙体。啊，灰色的墙体，那肯定我们这边呢也是这个灰色的墙体了，我们就将它一起选中。好，我们给成同一个材质。好，给成同一个材质之后呢，它是灰色的墙体，那么我们还是给它一个分缝的贴图。下方只需要设置它的缝线的粗细。我们返回来，我们把它的这个缝线的凹凸啊关联下来。其实我们在很远的一个角度上呢，并看不到，看不太清楚啊，我们这个小方砖的这个材质。但是呢，我们还是要把这个材质贴图啊，给它啊附清楚。选择到之后呢，隐藏。好，我们再吸食到的楼板。楼板的材质呢，我们之前学习过，要给它一个混合材质，那么才能体现出它的这个楼板灯的一个效果。好，我们选择保留原有的材质。那么第一个材质呢，我们就来贴楼板的固有的贴图。好，添加来之后呢，我们
看它是给了两个 UV， 我们把它删除掉一个。好，显示。我们重新添加一个 UV 坐标。好，2000毫米。好，之后呢，我们没有显示，我们待会儿再来显示这张贴图。好，然后下方呢，我们就给一个灯片的自发光的材质，我们把下方呢变成这个，高光呢变成白色。那么，在这个自发光呢，我们给成100%，返回来。好，在这个 mask 遮罩当中呢，我们还是贴一个黑白的贴图。好，显示这个所有的这个贴图。那我们发现呢，它的这个方向啊是不对的。那我们就在选择底下的层级来对它的这个方向进行旋转。好，我们选择到合适的这个方向之后呢，就可以了。现在呢，我们再通过遮罩的一个显示，看一下它的这个灯片是否合适，灯片的密度是否合适。好，如果觉得合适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暂时呢不去修改它了。好，那么我们还是将这个楼板呢来做一个选择集，以便呢我们之后再进行打灯光的时候呢可以很快的将这个楼板打亮，我们将调整过的这个材质呢隐藏。好，之后呢就剩下一些这个窗框的一些材质了。好，那么窗框也是我们只需要就是说给它一个比较偏深的颜色，让它看得清楚，并不需要给太高的这个高光。隐藏。这边也是窗框，那我们就给成同样的材质。隐藏。之后呢，欣赏它内部的这个结构呢，我们基本呢是看不到的，所以说呢，我们暂时不去调节它。我们看下边还有什么样的重要的材质。这边呢有一块玻璃。好，我们稀释到之后呢，它是一块这个磨砂的玻璃。好，那么我们就将它的这个玻璃啊设置一下。磨砂的玻璃的颜色啊可以稍微的亮一些，固有色。这个不透明度呢啊是比较高的，高光和光泽度。好，我们再添加反射。Remap。返回来，反射是比较弱的磨砂玻璃。好，我们暂且设置到这里。